芦洲仁爱广场的阿伯乐呢已经盛开了。芦洲区公所与水南里办公处特别呢是举办了赏花活动。由于呢近来雨势不小，预计阿伯乐花期呢仅有两周左右。提醒您，好景是不等人的，想要欣赏美丽的阿伯乐，最好把握时机。迎接阿伯乐花季到来，芦洲区公所与水南里办公处于6月4号举办赏花活动，现场安排祥和乐团演奏一连串怀旧组曲，另外也安排气球达人与大小朋友互动。这阿伯乐是泰国的国花，它黄色的花瓣象征的哈泰国皇室的一个尊贵，所以咱的当地来讲，形容这阿伯乐，咱大家福气。六月为俗称黄金雨的阿伯乐盛开的季节，今年芦洲仁爱广场的阿伯乐盛开状况相当好，但因适逢连日大雨，芦洲区公所表示花期目前出估两周左右。这个活动是每年都会举办，因为阿伯乐在五六月的时候会开花，很漂亮，然后结合当地里民，还有就是说里长的协助，然后结合个乡亲，大家一起来办理这个活动，非常有意义。满开的阿伯乐随风摇曳的模样相当浪漫，想亲眼欣赏阿伯乐的民众建议可把握机会前往芦洲仁爱广场来欣赏。记者沈正戴华芦洲采访报道。